哦，走到。他头在下面，他就打呼啊，还在睡觉，头那么大一头。睡觉啦，就那身体都变形了。报警了，嘿！他是撞到旁边的路树里面，然后找一下人哦，人不见了哦。有没有人？这么严重，怎么可能还走出来了？不是啊，怎么会消失？这个是外套吗？坐垫啊！坐吃啊？哦，是那个呢？哪里啊？哎，是人吗？对，人呐！哎，等一下，你不要动。你看他头朝下嘞，完了车嘞，哦，走到。他头在下面，他就打呼啊，还在睡觉，头那么大一头。睡觉啦，就那身体都变形了。他在睡着，要打呼他在睡觉啊。哎，hello，你冰车呢？哎，你翻车嘞？不要闹好不好？你是不是有喝酒啊，大哥？你醒一醒啊！自小客车高速撞击人行道后翻落路旁空地，本所员警接获通报后，立即协同医护人员前往救助，将驾驶送医治疗后，所幸无大碍。经查，该名驾驶是因为饮酒过量不胜酒力，自身事端。经送医抽血，换算酒精浓度值高达1.42，全案依法函请侦办。